高温天气持续20天后，滂沱大雨下了1天1夜，所有人都欢欣鼓舞，却没想到这场雨会下整整1年。终于下雨了，凉快！贼老天，不是很能吗？继续晒呀！超市门口避雨的人群兴高采烈，有的甚至一头扎进了雨水里，尽情享受着难得的凉意。我提着一袋猪肉从超市走出，看着外面越下越大的雨，皱了皱眉。我并非不喜欢下雨，高温这么多天，我爹快烤焦了，下雨多好啊！只是我对雨水有恐惧症。3年前，我在一个雨夜开车跌入了湖中，被水淹没，险些身亡。要不是车窗被震碎了，我不可能活下来。那之后，我就对水有了心理阴影，哪怕是看见下雨都发怵。我掏出手机看看天气预报，从今天起，气温会逐步下降，43.5度的高温不复存在，取而代之的是33度左右的舒适气温。这是好事，可随之而来的是持续性降雨。未来的1个星期都会持续性降雨，有时候是早上，有时候是晚上，多数是小雨中雨。我叹了口气，返回超市准备囤货。之前高温的时候，我并没有大量囤货，可现在持续性降雨，我不愿意出门了，所以准备囤积足够多的食物，能保证我1星期不用出门。10盒牛排，12斤冻鸡翅，3袋饺子，4袋汤圆，这些都是我爱吃的。此外，我还买了1大袋西红柿和红薯，以及1箱八宝粥和1箱泡面。这些再怎么着也能吃1个星期了，省了点撑1个月都行。买好了物资，我打的回到了家。我住在一个中档小区，房子不大，90平米，位于3楼。物资搬回家后，雨似乎更大了，噼里啪啦打在窗户上，仿佛随时能将窗户打碎一般。外面一片灰白，之前在雨中庆祝的人们估计都回家避雨了。我拉回窗帘，给我父母打去了电话。他们在老家山里，下暴雨对他们的影响也不小。希儿，注意安全啊，这个雨势好猛哟，越下越大，后劲儿十足。我爸在电话里叮嘱我，他很多年没见过这么大的雨了。爸，你们才要注意安全，我这边不会有事的，最近我也不会出门，你们也别下地了。我反过来叮嘱我爸，我爸连连说好，又嘱咐我说遭水淹了要往高处跑，跑到楼顶去。我爸知道我怕雨，所以未雨绸缪过头了。我想笑，点头说明白。挂了电话，我洗了个热水澡，沉沉睡去。一觉醒来，已经是1日天明了，窗外依旧是狂风暴雨，无数雨水像石子一样砸在窗户上，竟然还在下，而且依旧是暴雨。按照常理来说，一场暴雨并不会持续多久，很多甚至只会持续半小时。天气预报也说了，今天的降雨晚间才到来，怎么一大早就在下暴雨？我拉开窗帘看出去，发现竟然看不清小区的样子了，太多水雾了。对面楼的灯光也朦朦胧胧，看不真切。好大的雨！这时物业在群里发布通告，各位尊敬的业主，目前气象局发布了暴雨红色预警，请尽量不要外出，务必关好门窗，以免造成不必要的损失。暴雨红色预警指的是3小时内降雨量将达到100毫米以上，这个降雨量非常夸张了，政府部门已经必须要做好防暴雨应急和抢险工作，各种户外作业必须停止。群里很是热闹，不过大家并没有慌张，一些人甚至开玩笑说多下几天呗，凉快。直到第2天，雨还在下，业主们高兴不起来了，太离谱了，从前天下到今天还是这么大。车库第3层已经要被淹了，谁家车在第3层的赶紧开走。今天都没法去买菜，再不停雨，家里没菜吃了。我没有参与讨论，只是去检查了窗户，确定锁好了才放心。由于我囤了很多货，所以暂时不担心吃的，我不信它能下1个星期。然而它真的下了1个星期。我每天早晨起来都发现雨还没停，而且雨势并没有减弱，依旧是最高的红色预警级别。我的窗户已经在摇晃了，缝隙里渗入了不少雨水，这不得不让人恐慌。我父母多次打来电话询问安危，我只能说没事，一切都好。其实我感觉很不好，整整7天，无论是白天还是黑夜，雨都没有停。我们玉城已经上热搜了，不过别的城市同样有热搜，因为下雨的地方不仅仅是我们玉城，玉城只是第一批幸运儿。我特意查找了相关的信息，发现欧洲、东南亚、北美等地也开始了持续性降雨，太不寻常了。我读书那会儿曾经研究过关于物种大灭绝的历史，清楚地记得地球曾经下过200万年的雨，那之后生态大变，恐龙崛起。我本身就怕雨，脑子里想得多，不自觉就将这场雨跟那场200万年的雨联想了起来。再看群里，业主们已经互帮互助了，谁家有土豆的可以换泡面，谁家有猪肉的可以换蔬菜，我的物资还有不少，毕竟我这些天吃的很少，也不太做饭，冰箱里有不少肉食，再坚持1个星期都没任何问题。但要是雨再下1个星期，我们玉城不得瘫痪了。我又去窗边看外面的情况，依旧看不清楚，我连人工池都看不见了。群里物业再次发通告，紧急通知，请各栋1楼的业主及时转移家具物件，目前小区大面积被淹没，雨水很可能涨到1楼。这个通告一出，所有人都惊了，1楼都要被淹了，那地下车库肯定已经成水库了。我们这小区地势虽然不高，可也不至于被淹吧？不可能吧？小区都被淹了？下了1个星期暴雨，哪里都可能被淹。我刚才打消防局的电话已经打不通了，到处都乱套了。听说东郊成大海了，怕不是长江要决堤了，大家都乱了。我也心慌，我对水的恐惧不是别人能比的。我害怕雨水把我3楼都淹了，那我就成了瓮中之鳖，再次体验水带来的恐惧。物业紧急通知后，我无法安定。食物还能撑一段时间，可我真的害怕水淹3楼。我想起了我爸的话，遭水淹了就往楼顶跑。也许是当初的心理阴影实在太重了，我还真跑去了楼顶。我们总楼层是31层，我坐电梯抵达了最高层，扫了一眼这里的6户房子，6户房子卖掉了5户，只剩下最后1户空着，不过铁门已经装起来了，门上还没有贴装修许可证。我尝试打开，自然是打不开的。无奈我只能又回3楼去，盼着雨快停。这一晚我都没睡好，一直迷迷糊糊的，脑海中总是浮现我在车里被水淹的场景，最后又变成了被洪水吞噬。7点我惊醒，竟没听见雨声，外面依旧灰沉沉，但不下雨了。
我喜出望外，跑去开窗一看，依稀能看见整个小区都是水，人工池早就满了。1楼很多业主在舀水，免得自家被淹了，抱怨声到处都是。群里也热闹，大伙劫后余生，有些人都准备趟水出去购物了。灾难过去了，我并不下楼，因为怕水。我盯着当地气象局的通告说暴雨已经停了，政府正在抢险救灾，大家注意灾后防护，不要靠近电线杆等地。我该宽心了，但上网一看，我发现全国各地依旧有很多地方在下雨，一些原本降雨量稀少的地方都降雨了。再看国际新闻，我心脏提了起来。印度首都迎来100年未遇的大暴雨，大片贫民窟被淹没。纽约地铁洪水倒灌，发生了30年来最严重的死亡事故。英南极科考站发现威尔克斯地在下冰雹，且持续了3日。这些新闻带着一股浓浓的末日味道。我皱紧眉头，看向外面的天空，除了一片白，什么都看不到。雨真的停了吗？还是只是喘口气？傍晚，我们小区恢复了一定的秩序，小区内的超市重新开放了。雨没有来，只是天空依旧压抑。我对雨水的恐惧让我不得不多想，我老是想到那场200万年的雨。思忖了片刻，我穿上雨鞋，快步跑去了超市。超市人不少，不过多数是孩子，这说明并没有人有意识的囤货，大伙还是想去市场买菜，他们觉得雨就这么停了。我不墨迹，开始了真正的囤货。上百袋鸡翅鸡腿，50包火腿肠，30盒饼干，20袋面包，2箱矿泉水。此外，我还买了手电筒、电池、充电宝等物，预防停电。超市的营业员都惊呆了，我也不理会，一趟趟的搬，全都搬回了我屋里。这样一来，我省吃俭用，撑个2-3个月不成问题。我家里还有一大袋米，如果不停电也能撑很久。之后，我又去药店买了板蓝根、布洛芬、阿司匹林、碘伏、西斯敏、蒙脱石散等各类药品，这样无论我发烧了还是腹泻了，都能治疗。当然，这样依旧无法让我有足够的安全感。我最怕的还是水淹，3楼太低矮了。我也早有了想法，私聊了业主群里的一个人，他在本栋买了房子，但一直在外地生活，2-3年才会回来一次。他的房子在31层3102号房，长期处于出租的状态。他本人也多次在群里发布出租消息，让我们帮忙找客源。我直接告诉他我找到客源了，给我200块红包，我当中介。他乐得如此，说3500一个月，3个月起租，要是会让物业交给我。我们一手交钱一手交货，物业也果然派了个人把钥匙拿给我了。我开始转移阵地，一次又一次的上楼下楼，将我的物资全都搬去了3102号房。途中遇到了几个业主，问我在干啥，我说拿物资给楼上邻居换钱，他们就不问了。终于晚上9点，我搬完了，我累得几乎虚脱，但我还是强撑着将门窗检查一遍，确定彻底锁好了。这样一来，我躲在31层，坐拥一屋子的物资，安全感十足，才松口气。噼里啪啦的声响不断，雨水仿佛弹珠，激烈地拍打着窗户。我心头一抖，看向窗外，看见了漫天雨水，宛如恶魔的触须一般伸向大地。又下雨了，更加剧烈的大暴雨。虽然我已经做好了万全之策，可还是没有来的心里一哆嗦。整个小区大乱，前一刻还在楼下走动的业主赶紧跑回家，人们在暴雨中仿佛挣扎的蚂蚁。物业第一时间发布了通告，让大家不要外出，关好门窗。业主们在群里骂骂咧咧。又下雨了，气象局不是说不会下了吗？我好不容易抢了点肉，刚才急着回家，不知道丢哪里去了。车库的水还没退呢，又下了，完了！我们小区的车库被淹得很严重，本来今天停雨了，物业在加班加点排水，结果又下暴雨了。这场暴雨哪怕只下1天，1楼恐怕都会被淹没了。不出我所料，暴雨下到凌晨2点的时候，嘈杂的雨声中就夹杂了人的叫骂声，尽管微弱，却无法被雨声掩盖。那是1楼传来的，我在31层都能听见，可见有多少业主在叫骂。1楼绝对被淹了，楼道的声音也很嘈杂，显然1楼的业主在往楼上跑，各层楼的声音也多了起来。31层的业主纷纷开门出去，我听见有邻居急切道：“赶紧下去帮忙，可别淹死人了。”他们无疑是善良的，我做不到，因为我怕水，我不愿意下去接触水。本栋楼的抢险救灾开始，高层的业主主动去帮忙，有的帮着抢救值钱的家具，有的让低层的业主到自己家里去取暖。群里也热火朝天，互帮互助的精神在激荡。我则关注全国各地的新闻，目前微博上已经炸了，因为全国大半的城市都在下雨，像我们玉城这样停了又下的也很多。热搜第一的是专家的预测，警号全国性大暴雨恐造成长江中下游爆发100年未遇的大洪水警号。此外，北上广的热度也很高，比如魔都浦东机场完全被淹没，长江口洪水泛滥，宝山、金山等地大面积瘫痪，首都也不容乐观，排水系统彻底报废，半座城市都浸泡在了雨水中。这些消息让我胆寒。本来最开始我们玉城是热搜中的第一，现在玉城已经无关紧要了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暴雨实在太猛烈了，国内的经济大城都要被淹了，上面已经腾不出手来管我们玉城了。我的危机感爆棚，不仅仅源于我的惧水心理，更源于全国各地的灾难性新闻。我又一次想到了那场下了200万年的雨。现在的暴雨绝对不正常，已经无法用常理来解释，这可能是一次生物大灭绝。我赶紧上网查找相关信息，重点放在2方面：一是如果一直下雨会怎么样，比如说连续下1个月、3个月，甚至是1年；二是我该如何自救。查了半天，竟没有找到关于自救的详细办法，似乎除了躲在高处，别无他法。而如果雨一直下，后果极其严重。半个月左右，电力就会受损，可能停电停网，并且无数人因为潮湿而生病。1个月左右，低洼地区就会被淹没，各地会爆发大规模洪水、山体滑坡等。2个月后，小规模饥荒开始，到处都是饿死的人。4个月，传染病开始流行。6个月，动植物大量死亡，低海拔地区被淹没。等到1年，除了高海拔地区和高山，全球或许就看不到陆地了。太恐怖了！我止不住胡思乱想，
如果雨下几个月甚至1年，我怎么办？我父母怎么办？我赶紧给父母打电话，幸好还有信号。我爸忧心忡忡，希儿，这天不正常啊，我觉着得上山去了。咱们五娘山2000多米高，有山洞可以躲。我爸平时大马哈，这次竟然想上山了，他着实是怕了。是不是村子被淹了？我忧虑不已。前天就淹了，泥石流冲了半条村子，死了好多人啊。我爸声音有了哭腔，我急得不行，你不早告诉我？怕你担心啊，你那边也不好过。我看新闻了，你们小渡口区好多小区都淹了，你赶紧去高层。我爸老想着我，我说我已经住在31层了，你们集结村民，带上吃喝，赶紧上五娘山躲着。我爸说好，又提议希儿你最好也找个机会来五娘山，我们玉城最高山，再怎么也淹不了。这话让我眼前一亮，对呀，我怎么傻愣愣的？要是上了五娘山，往山洞里一躲，2000米的海拔高度，洪水滔天也淹不了。况且五娘山是一个风景区，有台阶上山的，山顶山腰还有建筑物，太适合躲避了。不过我现在走不了，到处都被淹了，没有船不可能离开。而且我这栋楼31层也有上百米高，雨水要淹到31层恐怕有点困难，除非真的下几个月以上。我让我爸安心，我暂时没事，如果有机会我也会跑去五娘山的。挂了电话，我精神已经很疲惫了，过度的忧虑和畏惧让我昏沉沉的。我煮了点东西吃，填饱了肚子，又去洗了个热水澡，钻进了被窝。今晚注定是个不眠夜，楼层里闹哄哄的，我精神不佳，听着闹哄哄的声音入睡了。翌日我被噩梦惊醒，耳朵一竖就听见了狂暴的雨声，雨声仿佛上天的怒吼，伴随着呼啸的风声袭来，撞得窗户哗啦啦响。楼层已经不太吵闹了，我估计大伙都累惨了，低层的跑到了高层的家里，正在歇息。我拍拍脸走出客厅，然后吃了一惊，因为客厅已经积了一层雨水，天花板的一角正在漏水，窗户的缝隙也不断有雨水渗入。这就是高层的坏处，这种暴雨之下，顶层不漏水都难。还好这房子排水不错，雨水不可能聚集过多的，就是看着让人心情烦躁。我将食物转移了阵地，全都搬进了卧室里，免得被淋坏了。至于客厅，我没办法管，也管不了。看看群里已然乱套，饿死了，谁家有吃的我高价买。我家大米全被淋湿了，靠！我200多万的房子就这么被淹了，感谢楼上的邻居收留我一家，慌乱和悲痛在群里弥漫。不过大家依旧在互帮互助，等待救援。我看着他们相亲相爱，心里却有了一个隐忧：如果暴雨下1个月、2个月、3个月，大家还会相亲相爱吗？食物匮乏，房屋潮湿，病人遍地，到时候整栋楼恐怕会成为炼狱吧。我承认自己这么想很自私，很不道德，可我真的怕，我怕人性的阴暗面大爆发，所以我又跑出了客厅，踩着雨水去确认门锁好了。随后我将鞋柜、屏风全都推到了门口，死死地抵着门。我要确保绝对的安全，这样的大铁门隔绝外面，就算是丧尸围城都不怕。如果有人来敲我的门，我就装死吧，毕竟这套房一向没人住。连续3天，直到停电了也没有人来敲门。虽然31层已经来了不少人了，但都进了别人家里躲难。而暴雨越来越大，什么红色预警已经无法形容了，物业也没了动静，恐怕物业室都被淹了。我吃了午饭后，听见了屋外的嚎哭声，2楼3楼全淹了，我的家呀，太可怕了！我看4楼也快被淹了，按照这个水势来看，市区的政府部门肯定也全淹了。我妈妈要饿死了，谁能给点吃的？绝望的气氛在蔓延，比雨水蔓延得更快。又一个3天过后，暴雨加起来已经下了半个月了，除了我囤货那天停了之外，其余时间全都在下。我躲在卧室里不敢出去，整个客厅全是水，排水系统完全撑不住了，卧室很快也会被水浸泡。我拿着充电宝给手机充电，用流量划着网上的最新消息。由于全国降雨，各地部门陷入瘫痪，网上的消息基本是各地的网友提供的。成都求救啊，我们整个大盆地都要淹了。阳城求救，珠江决堤了。我在米国，飓风和海啸把西海岸都团灭了，我能找大使馆求救吗？我艰难地吞了吞口水，手指有点发抖。这恐怕真是一场生物大灭绝。情况到了现在已经很明显了，连续半个月的暴雨令得全球陷入了崩溃，而这还只是开始。哪怕现在暴雨停了，死亡人数恐怕也要以100万计。如果不停，死亡人数还会飙升，伴随着饥荒的到来，尸体的腐烂，传染病就会流行。我思索着继续看信息，却发现无法刷新了。我心头一沉，网络彻底没了。这下停电停网，所有人都成了孤岛中挣扎的可怜虫。门外忽地传来一声嚎叫，天哪，那边是什么？海啸，海啸，洪水来了，快跑！还有人也看见了，失声大叫。他们在31层的走廊，从他们的位置看出窗外，那应该是看见北边。北边的地势要高不少，而且有高山大河。我立刻意识到是北边的山洪爆发，引发了陆地上的海啸。我们市区的高楼将迎接可怕的山洪撞击。洪水来了，从地势高的北边一路俯冲，冲入南边的市区。我在屋里看不到洪水，但我已经听到了惊涛骇浪的声音，那种轰隆隆的巨响，伴随着沿途建筑的破裂声，由远及近，宛如远古巨兽在冲锋，让人头皮发麻。完了，我们这栋楼会不会被冲垮？就算挺住了，整栋楼恐怕也会受损严重吧。洪水的破坏力完全不亚于地震。我冲回了卧室里，关紧了门，然后爬进了床底。我只知道怎么躲地震，并不知道怎么躲洪水，因此本能反应就是躲进床底，这样应该有效。如果墙壁被洪水撞得散架了，床可以帮我缓冲。至于别的办法，我一概想不到了。我只能祈祷大楼能抗住。门外呼啸声越来越近，此外还有杂乱的脚步声和喊叫声。快上去啊！洪水太高了，去楼顶。大家不要躲在低层，往20层以上跑。躲在屋里没用的，必须去高层。一些聪明的人急着往楼上跑，这也从侧面说明了洪水太高了。那北边的洪水恐怕不亚于一场惊天动地的大海啸，它会淹没沿途的一切，整个玉城市区会沦为一片汪洋。
届时，我们这栋楼被淹没的就不仅仅是5楼了，还留在低层的无疑是自寻死路。我咬着牙关，嘴唇发着抖，双手死死抓着床角，浑身冒着冷汗。3年前的痛苦记忆似乎也袭来了，狂暴的雨夜，冰冷的湖水，破碎的玻璃，我甚至产生了幻觉，脑子一片白茫茫。猛地，轰然一声巨响，我仿佛被一柄大锤砸在了后背，半个身体都往前滑了一下，脑袋撞在了墙壁上。晕眩中，无数撞击声袭来，大楼成了海边的岩石，一波波巨浪撞上来，巨浪中是发黄的泥水，散落的建筑物，漂浮的尸体，洪水来了！哎呀！外面惨叫不断，不少尚在走廊的业主被洪水冲击，不知道卷到了哪里去。他们动作还是太慢了，或许是从低层走楼梯上来的，根本来不及躲进别人家里了。在无数嚎叫声中，大楼激烈震颤。我听见了墙壁的嘎嘎声，很多墙灰在洒落，无数裂缝出现。客厅中，天花板似乎爆裂了。我抓紧墙角，在极度惊恐中闻到了恶臭的淤泥味。洪水竟卷进了31层，我的房子里全是发黄的洪水，夹杂着各种腐烂的臭味。我心想死定了，洪水竟这么高，直接冲到了31层，那我必定要被淹没了。然而，上天并没有对我那么残忍，除了一阵又一阵卷进来的水浪外，滔天巨浪并没有席卷进来。也就是说，洪水并不能淹没31层，它或许吞噬了20层，尾巴扫到了31层。我长松一口气，可不等安心，砰的一声巨响，震得整栋楼都在晃动。我明显感觉自己的身体往右边滑去，整栋大楼在倾斜，大楼在向右倾斜。毫无疑问，一定是洪水带来的建筑物撞坏了大楼右侧的什么支柱，或者将大楼右侧撞破了大洞。无论是什么情况，大楼的倾斜足以说明它不安全了。我躲在31层没用，因为洪水迟早会冲垮大楼。惨叫声依旧不停，我听见邻居的妇女在大喊：“救命啊！楼要倒了！救命啊！”哭喊声不绝，令人心颤。我完全不敢动弹，我本来就害怕水，如今面对洪水外加可能倒塌的大楼，胆子已经吓破了。我只能缩在床底当鸵鸟。可卧室天花板传来闷响，像是钢筋水泥在崩裂，一定是大楼倾斜挤压了天花板。我运气太差了，头上的天花板要裂开了。下一刻，咔的一声，几块碎石砸了下来，破碎声越来越密集。生死攸关之际，我终于有了一丝勇气，我必须离开这里。我不敢赌，万一整个天花板砸下来，我就要困在这里了，甚至可能当场丧命。我咬了一下手腕，疯狂往外跑去。我的物资都在卧室，但此刻我只能抓住2个人头大的皮箱子往外爬。才爬到屋外，卧室天花板砸了下来，露出一个大洞，雨水倾泻而入，那张床被砸扁了。我心有余悸，匍匐着爬向客厅，发现客厅一角的天花板也破了，雨水激荡着，混合着发黄的洪水，令得客厅变成了垃圾场。唯一值得庆幸的是，大铁门没有被撞开，水浪只能从门缝挤进来，加上洪水并没有高到31层，我要比低层的业主安全太多了。我用尽全力爬到了厨房门口，靠着墙坐着。我浑身上下都湿透了，视线是模糊的，鼻腔里是恶臭的。我死死抓着的2个皮箱子还算完好，这是我唯一能救出的物资。一个箱子里装着简易的食物和水，一个箱子里装着一些药物。我并非特意带出它们，而是只能带出它们，别的都带不了了。嘎咔，不知何处传来的爆裂声刺破了洪水的声音，大楼又倾斜了几分，天花板破裂加剧。怎么办？根本没有办法。我像垂死之人一样拖着我的箱子，留意着天花板的破裂。当头上落下碎石的时候，我就往别处爬。转移了3次阵地后，客厅一半的天花板已经完全破开了，上方是白茫茫的天空和倾盆大雨，宛如恶魔的大嘴。我不敢直视这样的天空，这让我难以呼吸。我只能看向别处，一扭头看见了阳台外的世界。那是何等恐怖的场景！赤黄色的洪水咆哮奔流，带着无数的树木、建筑、死人，就这么一路向南奔流。沿途一切都被摧毁，我看见对面的大楼已经倒塌了，那是小区第1期的房子，也是小区最旧的房子，没能抗住洪水的冲击。而我们这一栋楼恐怕被淹没到了20层以上。我终于看见了洪水，那赤黄色的恶魔在玉城收割一切，不知道带走了多少条生命。这种绝望的场景令得我心态崩溃了。3年前的噩梦被无限扩大，我明明可以呼吸，却感觉喘不上气来。我想到了死亡，人类面对大自然的灾难是何等渺小啊！我肯定活不了了，我无法战胜3年前的噩梦，也无法脱离这栋倾斜的大楼。但愿我的父母能活下来吧，他们上了五娘山，不可能被淹没的。这么想着，心里可算有了一丝安慰。我深吸一口气，鼓起勇气看向天花板外面的天空。贼老天啊，你是非要我死啊？突然感觉有点不对劲，天空似乎少了点什么，那白蒙蒙之中理应有最让我恐惧的暴雨。定睛一看，没有暴雨，白蒙蒙静止了，暴雨竟然停了。我难以置信，明明刚才还在倾盆，这会就停了。我揉揉眼睛仔细看，确实没看见暴雨了，真停了。雨停了，雨停了！狂喜的叫喊声从隔壁传来，随后蔓延到了整栋大楼，每一层都有活人在狂喊。雨真的停了，哪怕洪水滔天，可雨停了。我不惊喜是不可能的，我都觉得自己必死无疑了，结果老天爷给了希望。我尝试着站了起来，发现大楼虽然倾斜，但基本稳住了，加上洪水最猛烈的撞击也过去了，大楼挺过来了。双喜临门，我扶着墙走到阳台，再一次看外面的天空，真的没有雨了。20层以下，洪水奔流而过，看起来竟也温顺了许多。没事没事了，我们还活着。邻居们都在阳台喊，相互鼓励。由于31层是最高的，所以每一间房都有很多低层来的业主，我们31层热闹非凡。我心想，原来周围还有这么多人啊！一瞬间竟被感染了，说不出是什么感受。人类真是集体动物啊！劫后余生听着邻居们的呐喊，我竟感觉到了一丝暖意。我对活下来的渴望又强烈了起来，我必须去五娘山。现在绝对不是安全的，因为中途停雨的事已经发生过了，那只是老天爷喘口气罢了。
只要天空一直是白蒙蒙的，我就不信雨真的停了。我必须离开这里。五娘山是我的目的地，我早就在想了，只是没办法去。现在洪水滔天，似乎更没有办法了。但暴雨停歇，或许能让洪水平缓不少。只要有一艘船，我可以顺着洪水走，去往东南方向的五娘山。只要在暴雨再次降临前抵达五娘山，我就能活下来了。打定了主意，我的求生欲望前所未有的强烈。我也明白不能一个人藏着了，我藏着只能等死，苟活多少天最终都是死。现在我得依靠集体的力量。我眺望东南方向，那边朦朦胧胧，洪水吞噬了一切，可那边有我的父母，有2000多米的高山。谁家有退烧药？我的孩子高烧2天了，现在更严重了。门外忽地传来哭声，有人在挨家挨户地敲门求药。31层嘈杂了起来，很多人跑出去查看。我是医生，我家里有药，可我家在15层，已经淹没了。嗨嗨，我喝了好几口洪水，感觉肚子痛得厉害，谁有止痛药？我还有大米，大家啃几口吧。他们聚集在一起，依旧想着互帮互助，可能力太有限了。楼下也有不少人上来，求食物的，求药的比比皆是。大楼里弥漫着一股腐烂味，这可能是传染病流行的前兆。洪水带来了太多细菌了，而我们大楼又死了太多人，20层以下的房屋里泡着多少尸体呢？我走到门边，聆听着大火的声音，心有戚戚。这种灾难面前，一个人的力量何其渺小，等暴雨再次降临，什么人性阴暗面都是假的，所有人都得死，必须联合起来自救。我有药。我开门而出，众人看过来，诧异不已，这屋里怎么有人？我不答，将装着药品的皮箱子打开，露出了很多常用的药，布洛芬、保济丸、云南白药等等。由于保存完善，这些基本都还能用。太感谢你了，谢谢谢谢。抱着孩子的妇女喜极而泣，手都在抖。旁边一个高大的男人开口，有药就好办了，我来给孩子喂布洛芬。我看向他，他一身黄水，显得十分狼狈，但面容很俊秀，朝我一笑，我是人民医院的医师梁宇，你好。我点头致意，说我叫林夕。一旁一个老头忽地给我塞了个脏兮兮的袋装面包，姑娘你吃吧，你不要太及时了。老妹给酒精我擦擦伤口，我给你个苹果。一个大汉子递给我一个烂苹果，我哭笑不得，但心里并不排斥。这种时候，自私也好，伟大也罢，不过是想活着。我们也必须活着。我便开口，我们得离开这里，暴雨肯定还会下的，我们不能赌它停了。众人脸色一变，我感觉很多人都猜到了，暴雨肯定还会下，只是没有人愿意说出来。梁宇给小孩喂了退烧药，沉声道，确实不能赌。林夕，你有什么想法？找一艘船去东南郊区的五娘山，趁着暴雨停歇，洪水平缓，我们有机会抵达五娘山的。我说出了自己的想法。众人对视，纷纷来劲儿了。当然，也有人怂，20多公里呀，而且沿途那么多障碍物，洪水虽然平缓了一些，但毕竟不是河道。再说了，万一中途下暴雨了怎么办？这些顾虑是情有可原的，我也想过。可如果不走，留在这里必死无疑。大楼已经倾斜了，只要再下暴雨，洪水一旦猛涨，大楼肯定会倒塌。梁宇开口，再说了，我们没有食物了，就算可以一直躲在大楼里，最后也会活生生饿死，不如一搏。梁宇说清楚了厉害，他跟我想法一样。众人对视，都琢磨了起来。这是一对双胞胎兄弟站出来，我们是划水运动员，只要有船，我们可以掌舵。众人大喜过望，立刻有了信心。那么唯一的问题只剩下船了。嘉陵上游就有船厂，也有很多渔船，洪水是从那边来的，应该会冲一些船下来。我们去大楼北侧看看能不能捞到船。一个戴着眼镜的男人提出了想法。老茂就是船厂的工人，他这么说了，肯定有船。有人认识老茂，觉得有道理。不少汉子就去窗边查看，他们趴在破烂的窗上看下去，能看到北侧的情况。也就一会儿，有人喜道，真有一艘船横在那里，可能是21层。我也去看，看见了那艘破船，那就是一艘渔船，长度不过10余米，已经破破烂烂了，但没有沉，说明主体构架还算稳固。一艘船还不够，我们再看看是否还有船被冲下来。梁宇当起了领袖，同时挥手，妇女老幼在31层躲着，年轻男人跟我下去，我们得把船固定住，修缮一下。成，10余个男人应和，跟着梁宇下楼去。我们留在31层等待，我回屋子去收集还能吃的食物，加上我另一个皮箱子里的物资，可以让大家饱餐一顿。大伙赶紧吃。那个给我塞面包的老头提醒，不要吃完了，要给小伙子们留多点，他们修船累得很。大伙都点头，多留点给梁宇他们。我们继续等，可以听见21层传来的声响，男人们在呐喊，毕竟从洪水中固定船可不容易。高层还有不少业主现身，听说了我们的打算后，一些人加入了团队，一些人则躲了回去。显然不是所有人都敢去五娘山，加上暴雨停了，给了很多人错觉，以为安全了。我一直留意着天空，发现它除了白蒙蒙之外，什么都没有变。我记得上一次中途停雨，停了1天吧，这一次会停多久？入夜之后，气温急剧降低，大伙昏昏欲睡，一些老人蜷缩在角落，几乎昏迷了。我抱着皮箱子摸索去了21楼，这里黑乎乎的，但人影不少。梁宇他们在2105户房的阳台处用绳子固定住了外面的渔船。渔船锈迹斑斑，发动机早就坏了，不过幸好不是小木船，否则早就散架了。我拿食物过去，男人们狼吞虎咽，直接全干掉了。梁宇吃了半包肉干，萎靡的精神振作了起来。天亮后我们必须出发，我怕暴雨又下了。我开口，黑暗中的人影们立刻急切起来。梁宇嘶哑道，明早出发没问题，但一艘船载不了多少人，我们没能找到第2艘船。仅仅是31层的幸存者就超过了30人，更别提整栋楼的活人了。愿意去五娘山的肯定不止30人，而一艘没有动力的渔船要在洪水里披荆斩棘，在10人都很危险。我皱眉思索，梁宇却给出了办法，明早先走一批，林夕你带上妇女老幼，由阿布掌舵，一共15人左右，应该可行。如果是妇女老幼，15人是可行的。
阿布应该是双胞胎中的一人，是划水运动员。一旁老茂开口，今天我们起码看见了5艘船被冲下去，可惜距离太远捞不到，只要等再来一艘冲到我们这里，就能再走一批。对，越往后船应该越大，毕竟小船早就被冲翻了。他们都商量好了，我跟他们的家眷先走，只让阿布一个壮年人帮我掌舵。我自然没有意见，只是叮嘱梁宇小心。他抹了一把脏水，朝我灿烂一笑，我是医生，不会有事。难熬的夜开始了，我心里不安，总是看天空，害怕暴雨突然降临。幸好天亮后暴雨没有降临，甚至东边有了一抹光，刺破了白蒙蒙的死寂。太阳，所有人都欢呼雀跃，虽然没有明显看到太阳，可那确实是阳光。雨真的停了，太阳出来了，人人狂喜，喜极而泣。梁宇凝视片刻，问我：林夕，看起来不会下雨了？我摇摇头，我不知道，但我觉得还会下。阳光无法穿破云层，现在的天空仿佛被裹了一层膜一样，这太不寻常了。看见一抹光是值得高兴的，可不能大意，因为阳光无法照到我们身上。我怀疑地球被云层裹了一圈，一抹阳光微不足道。梁宇一想也有道理，挥手道：按照原计划，今早先送一批人去五娘山，昨晚被通知的人下21层去。梁宇很有领袖能力，安排好了一切，可不少人不愿意去冒险了。太阳都出来了，不可能下雨了，那船破破烂烂的，怎么去五娘山？是啊，还是等洪水退吧，不要冒险了。我不去了，我就在这里啃生米。竟有大半人不肯出发，他们这么想很正常，毕竟太阳代表着希望，有了希望，谁愿意去送死？一些昨天修船的汉子都动摇了，议论纷纷。我要走，谁愿意走的，跟我一起。我不墨迹，带走愿意走的人就是了。众人面面相觑，纠结无比。我跟你去五娘山。梁宇支持我，扫视人群，时间紧迫，还有谁愿意去的？我也去。昨天那个孩子发烧的妇女出列，还抱着她已经清醒的女儿。作为一位地理学家，我想说一句，这雨恐怕还会再来。给我面包老人走了过来，也要跟我走。之后零零星星，一共有13人愿意去五娘山，包括划水运动员那2兄弟。我感觉船正好够用。我也不是什么伟大的人，没有再劝别人一起走了。我把食物留下，跟梁宇一群人出发。2105户房，阳台逃生窗大开着，我们依次爬出去，跳上了渔船。房子里众人目送我们，有些人神色复杂，有些人忧虑，还有些人迟疑。我、梁宇、双胞胎划水运动员，再加上其余人，一共13人，全都上了渔船。渔船里有可以划水的木板，用于稳固的尼龙绳，一些修缮船体的工具等。双胞胎已经抓着2块大木板，充当划船桨。梁宇则在渔船各处绑上了绳子，叮嘱我们全都要抓住绳子，不要掉下水了。船下的洪水波荡不息，虽然没有昨天那么恐怖，但也不容小觑。大伙都点头。我作为最怕水的人，缩在渔船尾部，双手抓着绳子，全身都在发麻。我不敢看下面的洪水，肚子里一阵阵反胃。其实爬出窗上船的时候，我还很勇敢，心里有股胆量支撑着。可一旦坐下来，感受着渔船的晃动和洪水的奔涌，3年前的噩梦就萦绕而来。我太怕掉下去了，太怕被水吞噬了。怎么啦？梁宇弯腰查看我的情况。我勉强笑笑，有点晕船，快出发吧。梁宇不再多说，跟众人挥手告别，13人出发。双胞胎用船桨撑住大楼墙壁，一点一点地朝着右边挪去。当渔船不再被大楼阻挡的时候，速度猛地加快，瞬间冲了出去。大伙全都尖叫，幸好早已抓稳了绳子，不然非掉几个下去不可。我差点吐出来，赶紧闭上眼睛深呼吸。前方是一望无际的洪水，整个城市都被淹没了，只有一些孤零零的高楼耸立在水中。高楼上还有人朝我们挥手求救，可我们哪里能救他们？双胞胎兄弟掌舵极其艰难，但他们毕竟经验丰富，不至于让渔船翻了。东南方向有河道，我们只要进了河道，就能顺利抵达五娘山一带了。阿布眺望着前方，众人紧张又期待，有力气的帮忙划船吊项，没力气的就抓稳绳子帮双胞胎看路，免得撞上了建筑物。梁宇在我旁边示意我放松，他有点担心我的状态。不巧的是，渔船不知道撞到什么东西，突然侧斜了一下，一个巨浪打了我一身，我直接呕吐了起来。梁宇连忙抓住我的手臂，怕我翻下船去了。坐稳了，市区里太多建筑物了，渔船不可能平稳的。阿布高声提醒。不出他所料，我们一路颠簸，数次险些翻船，幸好渔船够稳当，有惊无险。20公里的路程越来越近了，终于在经过东南市郊一个湍流后，我们驶入了河道。当然，这条河早已看不见模样了，它被洪水吞噬，跟赤黄色融为了一体。好，这下安全多了，我估计半小时后就能抵达五娘山。阿布狂喜道，已经要累虚脱了。我们来到这里，花了近2小时，再坚持半小时就成功了。忽的天际一声惊雷，闪电划破长空，原本白蒙蒙的天一下子变得暗沉沉。我心里一突，冷汗直流。梁宇他们也变了脸色，恐惧的众人全都催促，快，又要下雨了，又要下雨了。我最担心的还是来了，伴随着惊雷滚滚，暴雨必定吞噬大地，而我们还要走半小时。加速，河道还算平缓，大家使劲儿。双胞胎大喊，站在船头两边用力划船桨，借助洪水的力量向前冲去。所有人都动了起来，抓着木板划水，跟划龙舟一样。我庆幸这里有2个划水运动员，不然我们这些普通人根本划不动渔船。轰！更大的惊雷炸裂，仅仅一瞬间，大雨倾盆。它不是由远及近的，而是覆盖了整个玉城，一刹那就落在了整个玉城区域。我们被暴雨淋得睁不开眼睛，行动严重受阻。梁宇一边划一边鼓励，不要怕，不要停，洪水还没来，快。他口中的洪水是指再次爆发的山洪，我们船下的洪水并没有那么可怕了，可怕的是后方的第2波洪水。我在船尾用力划动，同时睁大眼睛盯着北边。
灰蒙蒙的天被赤黄色的洪水拖着，中间是无穷无尽的雨水，我是看不清楚的。可10分钟后，我听见了北边传来的骇然巨响，那是洪水在翻滚来了，快呀！我大喊道，手臂都要划断了。众人发了疯一样划船，前面的阿布大吼，快到五娘山了，再坚持15分钟。这话无疑是鼓舞人心的，我都再次涌现了一股力量。3分钟后，洪水的声浪逼近，我们的渔船开始颠簸，水的震动传到了这里，渔船很难稳固了。又3分钟后，我看见了白蒙蒙中的黄龙，那是何等可怖的景象啊！整个地平线都是黄色的，从玉城的北边一路俯冲而来，浪头比之前的高太多了。这一次的洪水绝对会吞噬31层，整个市区很难再有活人。而我们若被洪水追上，一瞬间就会被撞得粉身碎骨。天啊，完了！其余人也看到了洪水，瞬间吓得瘫痪，根本无力划船了。梁宇脸色发白的大喊，振作起来，快！有几个人还在划，双胞胎兄弟头都不抬，吃奶的力气都使出了。我的心里隐隐在激荡，3年前的噩梦近在眼前，洪水要把我吞噬了。林夕，大家是跟你出来的，你给我振作点！梁宇大吼，将一块木板丢给我。我一颤，用力一咬舌头，咬出了满嘴血。我必须动起来，否则就会葬身洪水。快划，快划！洪水起码还要10分钟才到，相信我。我撒了个谎，其实洪水最多5分钟就到了，我们必死无疑。可就是这种死劲才要奋力一搏。我想起了自己从冰冷的湖中逃生的场景，那时候我也以为自己必死无疑，可还不是活了下来。我该相信的是绝地逢生，而不是困在噩梦中走不出来。划呀！大家再次战斗，相信我的话。后方轰隆隆的巨响不断逼近，从地平线一路平推，10数米高的水浪咆哮着，扑打着，撞碎一栋栋建筑。洪水越来越近了，而我们的船越来越慢，因为洪水震荡太激烈了。别说5分钟了，就算真的还有10分钟，恐怕也逃不出去。双胞胎兄弟回头看我，一脸惨然，他们是明白要完了。梁宇却忽地大叫，船！大船！前方竟有一艘大渔船逆流而上，足足30米长，破浪而来，发动机的螺旋桨搅碎了洪水。我大喜过望，这是幻觉吗？这种情况下竟有渔船逆流而上。希尔，是希尔吗？船头一个老汉抓着铁索朝我们大喊，他的身影都是模糊的，暴雨太大了。我全身一颤，爸爸爸！我大哭起来，往船头跑去。大渔船上10余个汉子叫着，快用网把他们拉上来，船赶紧掉头。显然他们看到了后方的巨浪，吓得不轻，巨大的渔网撒了过来，将我们全罩住了。大家抓紧渔网，梁宇也是惊喜，一群人抓紧渔网，被大汉们拖上了船。船同时掉头，开足了马力，朝着下游狂奔。我耳边全是风声和雨声，仿佛在走鬼门关一样。我爸跑过来抱住我，哭得撕声裂肺，我也哭，太想哭了。可现在不是叙旧的时候，船工大喊，准备好了，马上到五娘山索道，全体跳上升降架，上面的人会拉我们上去。话语中，五娘山已经近在咫尺了，它高达2000多米，整个山脚泡在洪水中，可能泡了几十米了。而山腰的索道被改造成了人工动力索道，大片人群站在山腰的空地朝我们呐喊。一台升降架降了下来，那是一个木质平台，有锁链绑着，一次性能承载10余人。渔船急匆匆撞在了山边，船工们一跃而下，跳上了升降架。我爸抱着我也跳了上去，同时大喊不要争抢，免得翻了。剩下的人第2批上，升降架快速升起，山腰的人用力将我们拉了上去。我扭头看向北边，那可怕的巨浪近在咫尺了，可能只剩下不到万米了。我能闻到恶臭的水汽，我整张脸都刺啦刺啦的痛。快放下去！我们跳上了山腰，升降架又下去了。第2批人全都跳了上来，高喊着快拉！轰隆隆，洪水不过几千米了，死亡的气息灌入了口腔。我帮忙拉锁链，看见梁宇在升降架上抱着孩子和妇女，拉呀！整个山腰的人都在拉，几十人一起将升降架拉了上来。砰！巍峨的五娘山发出震颤，洪水撞在了山体上，渔船当场散架，无数台阶更是被冲垮，上百米区域被淹没。我气喘吁吁跟梁宇对视，他甩了一把汗，回头看看下方的洪水，又看看我，笑出了声，吓死我了，妈妈咪呀！我也笑，给了他一拳。劫后余生，我们终于登上了五娘山，山腰都有1000米高，而目前洪水只淹没了100米，我们非常安全。只是暴雨太大了，整座山都是湿漉漉的，山上很多人都生病了，躲在山洞里咳嗽。我爸领着我们进了一个临时挖出来的山洞，这里面也很潮湿，但有个火堆能让我们温暖起来。我看见了我妈，她将我抱住哭个不停，搞得我又一次落泪了。你们不要哭了，现在绝对安全了，山上有很多粮食，就是药物少，尽量不要淋雨生病。我爸叮嘱我们，山上幸存者多，有几百人，很多都是周边村子的，带来了很多粮食，可惜没多少药，生病还是很麻烦的。梁宇表示了感谢，谢谢阿叔，可惜了你们的船，这么大的洪水也不敢再出去了，我是铁了心想去救我女儿才敢开去市区。我爸挠挠头，揶揄看我，希儿，你这男朋友长得俊啊。我顿时尴尬了，什么男朋友啊？梁宇看看我，就是笑，也不说话。此后我们安稳了下来，只要不生病，在五娘山还是很安全的。而外面的情况越来越坏，这一次暴雨连续下了1个月，五娘山已经被淹没了数百米了，而整个玉城失去了踪影。我站在山洞门口，眺望远处，只能看到无尽的汪洋，洪水不断冲刷着，一具具尸体被冲向了远方。人间炼狱也不过如此。后来雨停了3天，但对我们来说没什么用，我们没办法外出找任何物资，因为到处都淹了。我们只能趁着雨停清理住处，或将病死的人埋了，或再分配一下食物。食物真的不少，一袋袋大米堆在最干燥的山洞里，里面还有铺满地的玉米和土豆，甚至还挂着密密麻麻的腊肉。
我不得不佩服那些村民，他们太厉害了，估计是把整村的物资搬上山的。3个月后，山上的植被死完了，半山腰都沦为了大海，雨也停了，这一次竟停了1个星期。我跟梁宇都以为灾难过去了，结果1星期后又开始下雨。6个月后，雨没停，但变小了，远空清朗了不少。我心头惊喜，有了个大胆的想法，雨小了，这下可能真的要变天了。我不期待雨停，因为雨停只是老天爷喘气，我期待雨变小，这是一种没见过的变数。梁宇若有所思，跑出去接雨水，很快淋成了落汤鸡，但跟以前相比，雨真的小了很多。8个月，天空只剩下微雨了，就跟3月的梅雨一样，而且白天偶尔能看见阳光。至于五娘山被淹到半山腰后，洪水就不怎么涨了。我爸他们特意去山腰查看，回来后大喜道，洪水好像开始退了，比昨天浅了一点，浅一点也是令人激动的希望。我们全都欢喜。此后，洪水明显开始消退，而雨水也越来越小。到了10个月，一整天只有2-3个小时在下小雨，而洪水至少浅了300米。我们跑去山顶看玉城，看到了一些楼顶已经基本腐败，但重见天日了。我们这批从玉城逃出来的人全都相拥而泣。又2个月后，雨彻底停了，阳光透过白雾照在了五娘山的山顶，也照在我们的身上。幸存者们大喊大叫迎接阳光，不知道多少人嚎啕大哭。我跟梁宇对视，两人眼睛都红红的。他抱住了我，无声安慰。数日后，当玉城大部分建筑露出水面的时候，远空出现了几个小黑点，小黑点由远及近，却是军用直升机。大家疯狂挥手呐喊，在朝阳下激动得像孩子。我一边流泪一边笑，看看抱着女儿的妇女，看看拄着拐杖的物理学家，看看戴着眼镜的阿茂，再看看拉着手跳的双胞胎兄弟，心想真好啊。梁宇在看我，我问他看什么，他感慨真好啊，这傻子。不过确实真好啊。